又是上山找菌子的一天。今天没下雨了，天气非常的好。去看看我前2年看到的小的香蕈有没有长大了，还是被别人给找走了。今天带了3只狗，前面那只灰色的是我哥家的，还有2只黑色的是我家的。到处都是泥土气息。别的不说，但是在农村空气倒是挺好的。来，我就说有的吧，长大了，看到没？一部分，哇，好漂亮！可以找掉了，被别人找掉了也可惜了。还有这边这个的话太小了，把这朵搬掉。还有这里有一朵大的，小的就给它待着。看到没？仔细看看才发现，出了好多小的这种，好可爱啊！这种菌子。哎，跑回来了，还有个没回来。你看这些，长了好多。又发现了一颗被别人找过的，这一朵还大一点了。看，看到没？这种就是被别人找过的了。还有小的，看到没？大的这种就是前面我来的时候还很小的，小的是才长出来的。今天出了一小点太阳了，小的给它待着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看看，看看，看看，这，还是把小的留着。也不能留太多。这种才嫩的。被人找过好几次了，这棵树。这朵比较大。看到了，这里也有。哇，那边有好几朵大的，看到没？哇塞！这里大的好几朵。哎呦，好漂亮啊！这蘑菇给它咋突然想了个办法，咱们把这个好的拿去藏着。先把它这里搞到，这边搞到。对。咱们拿去隐蔽的地方藏着，等长大了咱们再来搬。
是不是真聪明？就放这颗上别人都看不到的地方。就这样。看看这几朵真肥。还采不出来嘞。哎呦，那么这棵树被人采了，那天来出了很多小的，被人采了，所以还是要把它藏起来，反正是找不完，看到没？它又长出来了。那个树桩上，看这个大树被人找了，看到没？出了这么多，你看，木尾。又发现了一个宝贝，灵芝，看到没？真好。灵芝是菌中之王，据说什么菌子中毒了，用灵芝都可以解。看看又有了。躲着2朵，看看这个树上，不知道被人找了多少呀！哦，那小的还冒了那么多。菌子这个东西，反正找不完，看到没？每个人来都能找到。直接一把抓，小时有点特别肥，看到吗？这个一嘴一朵。又是一棵被别人扫荡过的树，这也是一种菌子，这个不能吃，主要太小了，它就只长到这么大。小树上那么多，看这个木尾，密集恐惧症的话。不要看啊！你看看，太危险了，狗都要踩到了，看到没？又是漂亮的，长在空中的菌子。又发现一小窝，哎呦，这窝好啊！
就还没被人找过的这窝的话。只长一朵的这种稻，看到没？营养充足。这个菌子味道特别的好，香得很。本来它的名字我们就叫做香蕈，你知道吧？然后这是一种蘑菇，其实，然后把它炖小鸡的话，就相当板扎了。回家了，收获还不错。狗都跑丢了一只了，等一下应该会回来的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